定了，我马上又回国了。你说一下又封5天，这直接就要我命了。还有1000多单拉木子，总共就卖了200来单，最起码现在没有1000单，800-900单肯定还有。我说回国看能不能卖上一半，这一下子就搞废了。不想了，想得多都是累，想得多都生气。对呀，就上次给的钱让达拉打算，就是给的钱是买草的，他自己不买了，让我再重新给他出钱了，把我气的。我一天给你少呀，一天给你500-600，对不对？这3000块钱买草钱你还要眯？再说这他妈给你修房子，又不是给我修房子的，你还眯？哎呀，当一下。你离我远点，我现在看到你，我真的想动手。好歹能有点收入。哎，不行，一会儿看看吧。实在不行去，主要是那边不播也没有流量了。你这是打算干啥？拆东墙补西墙呀？哦，这下跑远了。咱俩可能不知道啥意思，咋能不知道了？我天天问，他能不知道？甜苦苦，肝不好啊，丽丽姐，肝不好，吃到有苦味的是肝，酸的是心脏，涩的是脾和胃，辛是肾脏膀胱，恶心呕吐，体质差，爱生病，觉不好。哎，没沟通好，都是我的错，行了吧？啊，我自作自受，我自己在这导演剧本加戏嘞，啊，封号活该。都是我自己的错啊，跟大姐没关系，别讨论这事儿了啊。他们这上房顶还挺快的，我觉得这都不好上，你看人家呼呼的上去了。这小房子，哎，你的脾气也是太大了，对，怪我，都怪我啊，我就该死。你们都是好人啊，你们都是好人，都是圣人，怪我，活该我自作自受。你给他们钱，他们就会买。你找助理，什么阿丽啊那些的，让他们去。修好了都，好嘞。房子就这样了。不上学孩子，女儿是不上学的，上学只有男的可以上学，女的不上学，知道吧？女的在这里就是生下女儿，从这么小，知道吗？小小的就开始干活，只要女儿会走会跑，就得开始帮忙干活。
上学啥的没有女的份儿，女的从来不上学，知道吧？就是男的上个学呀，干个啥的，女的不上学的。女的就是背水、洗衣服、做饭、收拾房子，啊，这房子人民币多少钱？修那个房子花了4000块人民币，4000块。这是没修完呢，修完4000都不止。地位低，这里的女孩子地位低得很，不是一点点，知道吧？从小开始，就是自己家的亲女儿也一样，知道吗？在自己家里也是一样，可怜，女人是真的可怜。我为啥突然之间我说是想带，为啥说是给达拉女儿又办个护照嘞？我就是想着，对吧？咱反正在这直播嘞，你多少也是个内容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的话，带着他女儿出趟国，对吧？比如是带着他女儿转一转，长长见识，镀金啊，镀金，说不定将来还能找个不用嫁在这个原始部落里了，能嫁到这个就是能嫁到外面，嫁到镇子上，嫁到这个，对不对？也算是给他镀金了嘛，是不是？他女儿吃了一口饭，你还害怕达拉呀？啊？咋了？不让吃啊？啊？你瞪他干啥？管得了一时，不是就是镀金，咱就是尽人事听天命啊，就是全当好歹哎也是走出过原始部落的女人，见见外面的世界，她的思想呀等等这些，你包括达拉对吧？带着他娘俩出去，她多多少少会长点见识，对不对？多多少少她会长点见识啊。就像你说，人见多识广嘛，对不对？见多识广，说不定将来能找个好人家呢，啊，不用抹红泥，不用那个啥了，不用那个嫁到这个原始部落里，一天抹红泥背水，对不对？我是这样想的。那肯定不一样呀！你要是咱在，可能城里人不太懂，你像我们农村的。哎呀，那谁出趟国啊？是不是？那出去转一圈，那都是出过国的人，那对不对？那多多少少段位就能提高那么一丢丢。虽然说这不是很没啥卵用，但是见识不一样啊，眼界就见的东西就不一样了。再说，中国了这些外面的世界了，比这原始部落要好到哪儿去了，对吧？对，最起码说是将来抽不抽柳条都无所谓了啊。钱找到了吗？找到了，钱是找到了。女孩没文化到外面就像两眼瞎，啥都不行，不会写，不会算，不会算，只能出力。那都一样，这里的男的也一样，他们也是呀，有啥知识呀？嫌他女儿干的不好啊，嫌他女儿这个菜弄得不好，盐放的太多了，可能是弄点调料啊。对，辣椒、洋葱，这就是他们弄的菜。